我是 VREDU 的阿修。前面2期节目，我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劲爆的格斗游戏，大家有没有被我强壮的体魄给迷倒啊？这一期看我穿的这么厚，我今天就是要出海了，带着大家一起去浪。我们这一款游戏叫做 VR Regating。Let's go！ 我们进入游戏了之后，就会有几种模式。我们所在的环境就在一个海的这边，左边的全部是给菜鸟用的，右边的全都是竞速模式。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解说模式。这个解说模式呢，全英文的，没有汉化版，所以对我来说像说天书一样。这个是桨，这个是绳索，来控制它张帆的一个弧度的大帆、小帆。好，另外的一个讲解模式，同样的，你点在哪里，它就会显出英文单词。好，我们迫不及待的，我们先来体验一下真正的航海时代的一种感觉。我们看它进去了之后，我们是有3种不同的一些路线，这些路线都非常花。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路线，我们看到我们左手边的就是桨，右手边的这个可以伸缩的，就是我们控制帆的一个绳索。我们还可以看到上面有个箭头，那个箭头代表什么意思呢？刚开始我以为是方向，其实它表示的是风向。在过去的一些观念中，我们都会认为一帆风顺，我们这个船的行驶是要靠顺风来去掌控的。其实帆船的原理和我们的飞机的原理是一样的。我们一旦涨起了舵，和这个风速、风的方向形成一定的弧度，我们的船就开始运动起来了。我们把这个绳索放下一点，这个帆会张得比较大一点，整个船速也会相应的有所提升。我们一旦和风相逆，或者我们和这个顺没有一定的角度的话，我们是很难提起速度的。而一旦我们与这个风有角度了之后，我们的船速会增加。好，我再换一面来操作，我的左手也可以来划桨，扣住扳机。可能大家会有疑问，我们的终点站明明在那边，我们为什么要朝这个方向去走呢？是因为我们刻意的要跟这个风向保持一定的角度。好，当我们迈过前面的那个门了之后，我们就进入了是简单的竞速模式。我们看到现在就是到了另外一种情景模式。为什么我们前面会有这么多星星呢？一方面是为了一个得分的需要，另一方面这个星星的轨迹其实就是这个风向的一个最优的一个行驶路线。玩这款游戏的时候，我们有时候在想，会撞得到前面的一些岛屿吗？让我们一起来尝试一下，会不会撞到岛屿？近了，近了，要撞到了，要撞到了，要撞到了，已经撞到了。其实它根本就没有撞到，所以这也是游戏里面的一个 bug， 就是你可以穿越里面的任何的一个岛屿。好，这就是表示你已经过了这么一关。我们再回到主界面。我们看到右边是有不同的一个锦标赛，我们可以一起来体验一下。像这一款风帆，我们同样要找到它的桨，找到这个绳索，可以去调整它的一个帆的一个弧度。在真正的帆船运动中，我们是可以坐在这个船舷上的，但是这款游戏好像没有一个专门的这一个凳子。好，让我们来试一下，看好风向，
握好桨，握好绳索，我们准备出发了。前面有个提示，叫绕着这根黄柱子一周。好，我们看到围绕着前面的一个黄柱子，我们绕完了一周了之后，我们就完成了这一关的任务。整个游戏玩下来，给人最大的感觉就是非常的眩晕。如果按照通常情况下，一个新的水手要接受16个小时的初步训练的话，我想我已经晕死在这个环境里面了。然后这个游戏的第二点也是非常令人看好的一点，就是它完美的把风向和整个力学的合成在一起了。所以这款游戏的话，我特别是建议，如果有这么一些航海的或者是帆船运动的，它可以在一个封闭的空间中去做这么样一个设置，包括真实的风向。这样的话，就让我们完全模拟了一种海上的环境，这样给人的一种感觉，我相信它会是更加好的。好，今天的VR EDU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再见。